福是权谋，大清也是权谋。同样的，今天我们的新郎官也是不高又不矮，是心胸宽似海，是不胖也不瘦，是眉清又目秀。正所谓才子配佳人，俊男配靓女，花好月圆，地久天长。那么首先，今天在这非常幸福的时刻，我想我们的新郎有许多心里话和知心话要跟我们现场所有的来宾分享一下。那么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先有请我们今天的新郎官致辞。好的，谢谢大家今天来临我跟冰冰的婚礼。我希望大家不会听得太辛苦，我的国语不太好，我现在还在学。那么呢，我想感谢一下妈咪，你在这几个月里面